快来听听你最受不了哪种呼噜声？扰民，但一般不会危害健康。休息休息就行。好像有蚊子，但不用太担心。这种也没啥事。但这种呼噜你得特别小心了。睡着睡着突然没声了，持续几秒钟后猛吸一口气，憋得满脸头红，就像被人堵住了鼻子，喘不上气。这是典型的呼吸睡眠暂停综合症。简单说就是你睡着以后，喉咙或舌头的肌肉太松了，把呼吸的通道给堵住了，人还在睡，空气却进不去，肺和心脏都在拼命工作。长期夜间缺氧会刺激你的交感神经，就像把血压开关一直开，时间长了，高血压、中风、心梗、脑梗的风险都会大大提高。所以看完这个视频，可不能再把打呼噜当成小事了。如果你或枕边人有呼吸暂停现象，一定要去呼吸科做个睡眠监测。毕竟睡眠占了人一辈子的1/3。希望大家都有一个健康好睡眠。